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介绍这款尼龙弯管器。尼龙弯管器它有4个规格啦哦，有1/4、3/8、1/2和5/8咯。它们是大用颜色来分配那个规格啦哦。我们讲红色是1/4，绿色是3/8，黄色是1/2，蓝色是5/8啦，好吗？这样子分别，这样子比较容易看哦。然后我们看怎么样使用哦。它总长度是4个米哦，4个米，好吗？来，我们看怎样操作使用哦。Operation demonstration。首先，我们把那个铜管哈，因为我们割的时候啊，它有这个那个丝啊，铜丝啊，哦，看得见吗？哦，铜丝啊，哦，变成很密哈，变成那个孔径内孔的径哦会小一点，所以我们要做之前呢，最好是把它用 rimmer 啊，把它弄干净一下哦，把它转干净一下那个铜丝啊，这样子就比较好插进去哦，比较好插进去管子，然后把它弄干净。我们先拿1/4跟3/8的管子来测试一下哦，测试操作演示一下哦，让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把管子那个尼龙管子把它穿进去哦。好，再来把1/4的一样穿进去哦。我们先来弯一个90度，然后90度 ，OK， 这个地方，我们弯一个90度哦。OK， 弯好90度了哦，看一下，能看清楚吗？好，非常容易啊。好，我在对面哦，对面再弯一个90度哦，看得清楚吗？OK， 90度，哦，两边的90度，非常的轻松哦。我们拉出来也非常的轻松啊，把它拉出来，哦，也很容易的拉出来哦，哦，非常的容易简单拉出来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尼龙的弯管器，尼龙的弯管器，我们再看一下弯出来的效果哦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漂亮，完全没有问题，完全没有问题，好，这个就是我们要介绍的尼龙弯管器哦，尼龙弯管器，谢谢大家。